你是否好巴闭？你什么态度？这平台自由发言，要平心静气。不啱意见，你可以自我表达，不可以粗言秽语讲粗口。你咁中意问候人、别人、老母，你是否很中意找你自己老母？你又叫人戇鳩，你态度似撩交打。你是什么身份？好打得吗？你咁巴闭，你是否全港搏击冠军？是否全港散打冠军？是否全港泰拳冠军？你是否全港空手道冠军？你是否有钱佬？你有钱过李嘉诚吗？你是否高官高过特首吗？你是法官吗？高过首席法官吗？你是否当差高过警务处长吗？你是专业人士，例如医生、律师、特许会计师吗？认可工程师吗？你有什么专长？你是否运动员，代表香港出赛？你是教授吗？你有什么学历？如果你咩都唔系，就唔好串人啦，唔同你争辩了，拜拜。